我非常理解，我非常理解。你也唱不了霸王。那个说的霸王啊，太霸了也。哪里？就是出来一句霸王。小女子随你四周混，然后花三个钟头出来，花三个钟头半夜。霸王，小女子随你先次上舞会。走，然后你们继续唱。我很喜欢那个曲，《霸王别姬》的曲的那个走向是很适合我的声线的，反而是因为它那个对话感会太明确，无论把自己放在任何角度去放到这个歌里，就都会有点不合理，都会让这首歌出戏，我觉得会破坏掉这首歌，所以最后我选择就是很遗憾的留在了徐老师房间一直聊天。对。当后面沉浸笑刻清晨，一眼随我万里，当乱世漂泊江边隐匿，一生荒漠雨季，当山川隐逸无追佩及，本当无人能敌，若出个四季无路对齐，我也绝无回忆。亲爱的霸王该散了啊，春城结局间为你义无啊，最后再断一缕我的长发，不让你有牵挂。亲爱的娘子，我准你退下，来换我此生最后的痛杀，请你在皮肤里等我一下，因我与白骨战马。